哦，就是我们的蛋糕王了哦，蛋糕王哦。那其实这一次的设计还不错，它这边有一个就是蝴蝶结的这种装饰品哦，这是 GAF 的第一个变身，算是升级道具了，还是这样子。好，一个蛋糕剑，然后跟一个宝藏。OK， 好，这是我们蛋糕王宝藏。大家看，这是我们的剑，蛋糕剑。哦，它就是切一块一块，1、2、3、4、5，所以它是6等份的切。啊，前端是我们的，这应该算是毛吧。它背面的话，就是很明显它有一些胶是镂空的。哦，这是它背面，有没有？它背面，好，好，这是我们蛋糕王的剑，蛋糕王。它的这边有一个按钮啦，哦，然后把手不能拉，那它原则上就是这样。啊，那我把这个开关就是一样，只有这个。单按下面，一样是键击声哦，普牛感。哦，这边是可以按的，那个奶油是可以按的。不过我很担心它以后是会一下就被按到烂掉哦。它按下去会，好按，来我们来看，噔噔，3下。这边有一个按钮，哦，啊，这个按下去就可以拿起来了。Kiki， 它直接就读到 Kiki 了。